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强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跟大家聊一下一个数字货币赚钱的方法，它就是活跃滚仓操作。接下来我们具体看一下它是怎么操作的啊，强哥也会举例说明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滚仓操作方法是怎么的一个形式来赚钱啊。说起滚仓操作，其实它也算是一个投资的小技巧，就是一种投机的操作手法，听起来可能带点投机的味道，但是我们得承认它能让咱们的钱包快速的鼓起来，操作起来也是非常简单的。滚仓可以在同一个币种操作，也可以在不同的币种里面操作，完全看你的心情和判断啊。不过在正常情况下，我们一般都要首选当下热门的币种，因为它的关注度高，波动大，所以机会就越大。比如这几天的比特币上涨，那其他的币种以太坊、BNB、Solana、瑞波币等都是可以的，因为这样的币种它的价格波动是单边拉升，上涨起来像小火车一样嗖嗖的往上涨。那用它们来做滚仓，那是不是很爽歪歪？利润肯定也是杠杠的啊。强哥这两天其实也在做一点点，自己的小金库也有点小鼓鼓的了。总结起来就是用利润再加仓再买入，这样开仓的头寸就越来越大。说到底这就是个边赚钱我们边加仓，然后再赚更多的一个游戏。你的资金池呢就像滚雪球一样，越滚越大，大家懂我的意思吧？这是不难的，上手实操大伙儿就知道了，挺简单的。 OK， 活跃滚仓我们就是这么玩的。 OK， 聊到活跃滚仓的操作办法啊，说白了活跃滚仓就是一个以小博大的原则。你看啊，我们基本上就是投$100去做10倍的杠杆，20倍的杠杆，我们前期不要做那么大，对不对？就是拿个$100去实操练手，多的我们就不玩，$100就足够我们起跑。为什么？因为活跃这玩意儿，只要你很清楚的它的门道，手法贼溜的，哪怕钱不多，也可能让它滚雪球似的涨起来。但反过来，你要是不会玩，甭管你是亿万富翁还是咋的，都能给你亏得底朝天。毕竟它就是一个以小博大的一个游戏，比如有些大佬就往里头猛砸钱，10万8万的冲，甚至几百万的也有，就是为了赚那点零头。这不就是以大博小吗？交易所呢最喜欢的就是这样的大客户了，因为最终大概率都是什么肉包子打狗，有去无回，对不对？对咱们来讲呢，讲究的是要稳健，以小博大，不是以大博小，亏了也就亏了嘛，对不对？又没多少，就$100。我们首先做的是什么？心态要稳，而且我们要通常建议新手朋友们，杠杆只开个10倍就够了，容错率高，回撤的时候也不容易翻车。当然，老手可以考虑20倍杠杆的啊，收益也是诱人的啊，但是风险也很大，一不留神就清零了。不过我们接下来也就是说也不要怕，哪怕滚仓就是失败了，大不了又用了$100，对不对？压力是不是瞬间就小了很多？你的心里就不要有太大的心理压力了，对不对？这点钱对你来说，我相信不会占用你的主要开支或者主要收入。强哥一直在强调的是什么？用我们手里面多余的闲钱来学习实操，进行练手。所以我相信这100块钱也是我们手里面的毛毛雨，对不对？关键的是要明白，这个游戏你是有机会的重来的，本质上你是有很多次机会的，只要心态放好，以小博大才是王道，明白它其中的道理，那就 OK 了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来个实打实的举个例子啊，说说滚仓和不滚仓到底有啥不一样。那先求 A 同学，他选择的是不滚仓的路子，比方说某个币价在$10，对不对？他手里有本金$100，这样一来呢，理论上讲，如果币价上涨5%，也就是说从$10涨到$10.5，他的收益多少？还是$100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什么都没有操作嘛，他选择的不滚仓，对不对？就静静的等，接下来上涨10%，也就是币价到了$11，那他的收益就这个时候就会翻倍了，对不对？变成$200了。还是那句话，他啥也没有动，等着看行情，看价格。这一颗币它又往上涨，涨了5%，就到了15%，他的收益就到了$300，因为他也是没有做滚仓的。我们再上涨到20%，币价这个时候到了12，他的收益就是300，基础上又收益了100，到这个时候又是$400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涨5%，也就是到了25%，币价我们这是从$10到了12.5，收益是$500，400的美金基础上增加了$100，那就400。那最后呢，单边拉升很厉害，又涨了0.5%，最后涨到了30%，对不对？这时候币价就到了$13，这时候收益就到了$600。那这个时候什么？我们的本金有100，对不对？那
加上$600，我们这时候是什么？总共上涨到30%的时候，是不是赚了$700？因为它这个时候也是什么都没有干，也没有加仓，所以大伙儿看看啊，也有不滚仓的好处，尤其是在市场大好的时候，你只要选对方向，耐心的等待，也能收获不菲的收益。当然，这前提是你的有足够的耐心和风险的意识，毕竟市场是变幻莫测的，对不对？那么好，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B 同学他做的是什么？滚仓操作。当然值得注意的是，价格、本金、杠杆都是一样多的。首先我们也是从上涨5%，收益是$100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时候 B 同学他就开始选择滚仓，因为他账上原来有$100，对不对？因为他账上原本是有$100的，现在的话已经收益了$100，他这个时候就开始加仓，那就是等于$200，20倍做多，全部加进去了啊！这个就很简单啊，大家都应该都能看得懂了。也就是说，把利润全部加进去。这时候如果再上涨5%到10%的时候 ，B 价是11，它的总资产是不是$400了 ？B 同学这时候 B 同学又继续滚仓，也就是说前面的$200再涨到5%的时候，我们这里又涨了200，也就是200加200等于400。那我们总的$400，它又全部滚进去，又是20倍做多。那此时的话，如果继续再上涨5%，到了15%，那 B 价也就是到了11.5，这个还是跟上面一样的啊，准确的是应该是11.6毛多一点啊，这个就不再多说了啊。尾数就不要了，所以上涨15%过后，我们的是不是赚了400？400加400，它的总资产是不是就是800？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是20倍杠杆做多，那这个同学又继续滚仓，帮$800全部加进去，又20倍做多。那这时候再涨到20%的话 ，B 价来到了12，从$10来到了12，它是不是又是翻一倍？800加800，800本金加800利润。那是不是变成了1600？这个差距的话就相当大了，因为这是倍数是不变的，但你的资产的底仓这个头针是越来越大的，对不对 ？OK， 我们来到了$1600，20倍再做多，再上涨5%，来到 B 价12.5，1600加1600，本金加利润1600，就是来到了3200，对不对？持续滚仓$3200，20倍同样做多，再涨5%，那就来到了30%，B 价从$10涨到了13，那我们的总资产已经来到了$6400。比较我们刚才 A 同学没有滚仓的，你看它只有$600，上涨30%的时候 B 价是3，它总的收益是$600，加上它自己的$100，也就是$700，这就是不滚仓的一个收益情况啊。这个就是一个 B 同学滚仓的收益$6400，这相差真的是天差地别啊！你说这两个的差距有多大，对不对？他们的风险是一样的，比如说跌5%，对不对？从开始的时候就跌5%，大家都是亏这个$100，对吧？风险是一样的，但是收益为什么差距这么大了？这就是一个滚仓的一个操作的一个区别啊！你不滚仓还是比较有限的，但是你亏的时候呢，风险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滚仓跟不滚仓，它实际上差别是非常大的。在这里一定要注意一下啊！我需要跟大家说一个点，我们是举例子在跟大家讲啊，是20倍的杠杆做多，对不对？但实际上呢，这里面风险也是比较大的啊。比如说你在滚仓的时候做到1600的时候，对吧？我们单边做到1600的时候，那回踩几个点，3-4个点，对不对？有可能就爆仓掉了啊。也就是说，把你的这些所有的利润就全部亏进去了，对吧？但是你的账户最大风险呢，只有我们$100，本金嘛，你亏就亏掉了，但是这些利润也亏进去了。有时候呢，你可能觉得，哎，这么辛苦赚来了几千美金，又亏回去了，对吧？这里面呢，还是有一些方法的啊。比如说你在赚的时候，赚到800啊，或者1600的时候啊，你完全可以把你这个100的本金发转出去啊，发转到我们的基金账户里面去，不影响这边的交易账户啊，明白这个意思吧？这样的话，你就是纯粹的利润操作了。就用利滚利这种的话，你可以放心的说哈，你心里这个时候就不会有太大的心理压力了，因为这个钱本来就是赚来的，对不对？无所谓的，只要你记住啊，其实操作的方法呢还有很多啊。比如说我们刚才说的是每次上涨5%加仓一次，对不对？但实际上不一定上涨5%我们去加仓，上涨2%我们可不可以加仓？上涨3%可不可以加仓，对不对？或者说突破到某个点的时候，关键位置点我们也可以照样加进去，对不对？不是说必须到5%才加仓，懂了没有？现在我们只是说举例在讲课这样子说而已。你在实际交易当中能涨个2%，那我们就加；能涨个3%，那我们就加了我们平仓就 OK 了，赚的利润
对不对？这也是一种方法，对不对？因为它的总体逻辑就是利润在买入，把盈利的钱持续加进去而已。这样说大家应该都懂了哈，没有什么难的，特别简单的一件事情啊。只要我们自己灵活一点就可以了。趁现在是个小牛市，大家都可以用手里的闲钱实际演练操作一遍，增加经验。当然在做这个之前，肯定我们需要交易所的啊。如果小伙伴们还没有交易所的 APP， 强哥视频下面有最大的币安交易所跟欧易交易所啊，可以点连接直接下载注册安装就可以了啊。如果有不知道的小伙伴，可以去看强哥上一期的视频，都有怎么仔细讲解怎么注册、怎么安装、怎么入金、买卖货币、出金等方法啊，等全套的操作方法，而且还可以享受20%的永久手续费，这个对我们也是很重要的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啊。如果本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留下你们宝贵的赞及订阅哦，开启小铃铛。感谢大家观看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